感冒不用买一堆药，记好这个小药片，一家老小都能用。天气一冷，很多人就挨个感冒，特别是在学校、办公室的人，室内空气不流通，就特别容易传染中招。刚开始可能只是轻微的发热、鼻塞、流鼻涕，后面就出现头痛、咽干、咽痛、咳嗽，甚至有些人高烧不退。这个时候建议不要去药店开一堆退烧、清热、止咳药了。记好今年清热泡腾片，可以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、止咳祛痰，能治疗外感热症引起的发热、咽痛、咳嗽等多种问题，还能应对秋冬季节常见的流行性感冒、上呼吸道感染等问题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您记住了吗？